苹果的电再推了，可以了。啊，温度够不够？温度可以，温度可以。水慢了，水慢了。现装的，延时时间有点短，现在延时有点短。最后那个延时有点短了。上边没可能。这有点螺纹型的手机了。让它再做显示，这个是转手的，是单一多屏的。把它拿下来看一用。看颜色有没有。